弟兄姊妹，你们都听了，但是有的新来的，我不得不把这个经文再拿出来分享。所以弟兄姊妹不要厌烦说啊，你已经讲过了，又在讲。对，有的哪没讲？因为这个很重要的话，有的每个人都要听。听过的人也要欢喜快乐，因为神的话可以重复，而且他这个话不是每一个礼拜都有很好的讲道，这样不容易的。所以我们还没分享前，我们先低头祷告。我们在天上的父，我们满心感谢赞美主的恩典。上威力的真神啊，求你帮助祝福在座弟兄姊妹，好让我们能够灵命成长，好让我们的信心能够加增。求你帮助在座弟兄姊妹，无论我们的信仰对你的信心多深，我们对你的敬重有多少，求你帮助在座的弟兄姊妹。有的人是用平常的心来到教会，有的人是用火热的心来到你面前来敬拜你。求你帮助祝福在座弟兄姊妹，好让我们能够主啊，照着你的旨意、你的恩典够我们用，好让我们能够在这个时候摸着我们心灵深处，使我们能够心灵接受你的话语。愿你的话能够帮助我们，激励我们的生命。谢谢主，孩子这样祷告，奉靠主耶稣的名祈求，阿门。好，赞美智慧。什么叫赞美智慧？这个智慧是属神的，这个智慧是属神的这个预表。我这个地方有3点事情告诉我们，就是第一个是智慧，第二个是灵敏，第3个是赞美智慧。赞美智慧如何到达非常高峰的这个重要的部分，不断族人做聪明的选择的决定，选择正直的道路，寻到生命，先要人明白智慧人人可以得到的。所以人的指导是德行的好准则，也是进入成功之门。弟兄姊妹，我们要明白这个智慧。什么叫智慧？也就是都是上帝来的。这个智慧也可以说是我们的上帝，也可以说是救主耶稣基督，也可以说是我们的生命。所以在这个地方，什么叫告诉我们说，不断的族人，不断的教人怎么样做聪明的决定，这个聪明的决定，而且选择了正直的道路，这非常重要。如果你们选择了这个教会，如果我们选择了世界，那我们就偏离了。如果我们选择了要到教会听神的话，那是对的，也就是神所爱的人。所以是德行的好准则，也是进入成功之门，这非常重要的话。第一个，智慧。什么叫做智慧？智慧怀着迫切的心情，在人群中呼叫，光明磊落，用极美的话论正直的事。在6节告诉我们说，你们当听，因我要说极美的话，要掌嘴，要论正直的事，要世人平心静气，在智慧和预富的道上做选择。9节告诉我们说，有聪明的以为明显，的知识的以为正直，这是非常重要的。所以在这个地方，重要的话，也就是说，无论是传道，无论是牧师，告诉我们讲的话是说，我用张嘴是讲极美的话，也就是上帝的话，用平心气和来好好的聆听他的话语。
所以在这个地方，我们这就懂得选择，你到教会还是做世界的人，这非常重要。聪明的选择，当然要到教会聆听他的话。不管是牧师，不管是传道，讲什么话，你在生活上一定要应用到。如果你没有应用，你回家了，你就回家的不一样了。好像世上的人，你发脾气就发脾气，你喝酒就喝酒，但是在教会里面是非常严肃，因为圣灵在当中，因为神在当中，因为我们的救主耶稣也在当中。所以说，只要你们两三个人聚会，我就与你们同在，是什么意思？因为我们每个祷告的当中都有神的同在。如果有人祷告，圣灵马上下来，在听他的祷告，他在讲什么？他要呼求，他需要什么？需要帮助他什么？这是非常重要的。极美的话，值得有价值的事，我们可以在腓立比书的4章8节说：弟兄们，我还有为敬的话，凡是可敬的、真实的、公义的、清洁的、可爱的、有美名的，若有什么德行，若有什么称赞，这些事你们都要思念。你们都要思念哦，要好好的思想，要想念这个话语。在这个地方告诉我们的话，是真实的、可敬的、公义的、清洁的，包括可爱的，要包括有美名的。什么叫有美名？非常爱主的，被圣灵充满的人，这个是有美名的人。被圣灵充满，人家听他的话就被圣灵感动，被感化。比方说，你是一个很坏的人，你来到教会听了神的话，你改变了。哇，是的，神的话是非常好，它会改变我的心，它会改变我的生命，它也改变了我的未来，是非常重要的。神的灵可以在出埃及记的31章3节说：我也以我的灵充满了他们，使他们有智慧、有聪明、有知识，能做各样的善事。各样的善事在教会里头，各样的善事是什么？比方说我们的美珍他们夫妻，他们都会弹吉他，对教会的做教会的每一事的事情，也不包括这个在教会打扫除，也包括一切的事，在教会里面可做的事情，都包括在内。所以在这个教会里头的做各样的圣工，是聪明的人，是非常有智慧的人，因为他服侍在教会，变成有打开服侍上帝。所以做教会的事工是非常重要。在台北来讲，每个人都在想；在韩国来讲，比方说要祷告，我要祷告，我要祷告，人家都强调祷告。吃完谢饭祷告，我来祷告，我来祷告。我们台湾有没有？好像看不到。用强的服饰方面，不用强的，就是第一名的。我要到前面做第一名。所以我们在台湾还没有这样的事情。智慧的价值，在箴言书的4章5节一直到10节说：我要得智慧，要得聪明，不可忘记。也不可以偏离我口中的言语，不可离弃智慧，智慧就护卫你。要爱他，他就保守你。智慧为首，所以要得智慧，在你的一切所得之内，必得聪明。在这个地方，你要智慧吗？你要上帝吗？上帝都是智慧的开端。上帝都是智慧的开端。在我们一生中，当然我们也需要智慧。什么叫智慧？学习在教会里面，
学习你要怎么样做人，学习你怎么样宽待人，学习你怎么服侍人，尤其是在生病的弟兄姊妹，怎么服侍他们，是非常重要的事情。